最后一个弯道非常的激烈啊，嘉诚，那现在这个直线要回到终点了，哇，应该是玉林啊，但是我们都不敢说，我们看过亚运，再从慢动作一格一格的来看啊，哇，这个脚有对，确实有被带过去，哇，现在脚压过去，这是什么亚运的这个第二章吗？当然，感觉好像你赢了，但是你不知道你旁边到底谁会冲出来。好，我们看到在男子一千公尺的争先在决赛正式开始。对，你看到决赛其实就会跟我们刚刚预赛跟复赛的那种观感都会不一样。那现在就是大家都要互相试探，你不动啊，最后一个弯道，激烈，非常的激烈。啊，嘉诚，那现在这个直线要回到终点了，哇，应该是玉林哦，应该是黄玉林拿下了这一块金牌。啊，但是我们都不敢说，我们看过亚运，真的太近了，而且感觉玉林是不是先庆祝啦，哎，是不是好像变成有点当时的这个亚运会的早了韩国选手啊，也没有说太早了，对，抵达线的那一刻他才是举手。